且晚上喝得有点多，恐怕不能侍寝，还望皇上恕罪。既然你这么不情愿，朕也不会强人所难。回去吧。先进去再说。五皇子，什么五皇子？真是五皇子？我连你都保护不了，当什么五皇子？我当什么五皇子？我当什么五皇子？傻瓜，你可是天之骄子，得尽了天下姑娘们的喜欢，何必偏偏为了我变成这般模样？如果早知道今日会变得如此，我宁愿当初我们不要遇见。如果能重新来过，你不是五皇子，我也不是朱家小姐，